吉林市封城了啊。三月上旬，在吉林本轮疫情刚刚爆发时，中共党魁习近平在政协会议上再次下令，要求力保耕地。我要吃饭呢。当前，在中国各地总动员对染疫民众严防死守之际，习近平10日前往海南三亚考察种子实验室，并表示，只有自己掌握种子，才能确保中国粮食安全。现在种子呢，基本上都是大公司垄断的，而这些种子公司呢，也是由西方的那些大公司所拥有，他们都也就是在逐渐的撤离中国大陆。那么以后这个情况呢，会越来越严重。他们撤出中国以后呢，会留下一个空白，因为这个空白呢，中国一下子是补不上去的。粮食危机，我估计还不是在今年、明年，或者是两三年以后会显得更加突出。随着近20多年土地资源被政府大量用于商业开发，中国可用耕地持续减少，食物自给率持续下降。仅2021年，中国进口粮食就高达16453.9万吨，粮食对外依存度达19.4%。俄乌战争的爆发也严重影响中国粮食供给。俄乌战争前，中国从乌克兰进口的大麦、玉米分别占中国总进口量的28%和29.7%。四月清明时节是春耕的重要时段，中国粮食大省吉林封城已持续一个月。4月4日，吉林省疫情防控工作组突然发文，允许滞留在长春市和吉林市的符合条件的农民返乡春耕。谁让东北现在大面积开始疫苗了，要晚个3天5天的不会有太大的影响，但是多少都有影响。对我们那块的影响就是，买农资不是那么太方便。大陆官媒新华网、人民网4月10日也刊文，步调一致的宣传疫情防控下要确保春耕，显示中国粮食危机或已大过清零防疫这个政治任务。新唐人记者李兰、特约记者洛亚采访报道。